一，我不是真的傻瓜，只是曾经为你心甘情愿，现在我也学会了对你伪装，不冷不热，不咸不淡，然后听你轻轻地说，你变了，我不知道是该笑还是该哭。而后来我习惯了一个人的生活，习惯了不再表露难过，习惯了不再把心事诉说，也习惯了你不再爱我。三，曾经我一直以为真心对待一个自己爱的人就能永远，现在想起不过就是个笑话。四，你说你打开过无数次关于他的对话框，然后又默默空掉，因为你知道你能给他最后的爱就是不再打扰。五，以为牵了手就会一生一起走，没想到半路就走丢，以为用了心就能一辈子，可中途还是分了手。这世上无论你有多爱谁，一件东西手拿累了自然会放开。六，我不是高傲也不是胡闹，只是厌倦了你给予的犹如空中楼阁的安全感。我承认我抓不住那随时可能失去的一丝依靠，所以我放弃你了。七，曾经以为的来日方长，最终都变成了不曾想到的遗憾散场。很多爱情经不起时间的等待，兜兜转转几年过去，没有输在大事上，都是败在鸡毛蒜皮的小事上。八，曾经一起牵手走过热闹的大街，如今就剩我一个人细数悲凉。九，我们曾经最甜蜜的恋人，如今却是两条平行线，再也无法找到焦点。因为失去你，我冷得瑟瑟发抖，因为失去你，我害怕了冬天。是慢慢的，我也学着放下了，不是我变了，是我真的无能为力了，我认输了，我折腾不动了。十一，你闯进我的世界，然后半途而废，最后舍不得的人是我，心痛的人也是我。十二，有时候你放不下一个人，不是因为那个人无可替代，而是因为你在那个人身上花费了太多的时间精力，一旦分开，就好像自己用时间和青春细心堆砌的城堡轰然倒塌。十三，改变我的是你，让我哭让我笑让我的都是你，可惜的是陪我到老的却不是你。十四，你变了我也变了，回不去的温柔泪水如泉涌，最熟悉的变得最令我心痛。十五，我以为捂着心脏它就不会疼，我以为捂着眼睛它就不会流泪。十六，你没挽留我没回头，如此余生各自安好，也没有谁不好，真的只是时间不凑巧。十七，我们都在猜着对方是否在想自己，我们都在彼此心里，却期待着对方先主动，于是我们各怀心事，最后渐行渐远。十八，曾经说好的一辈子却成了一个易碎的杯子，一不小心碎一地，再怎么粘合也回不到当初的模样。十九，我还真想喝得烂醉，然后长睡不起，这样心里就不会也痛，就不会难过。二十，总会有一个人的名字让我不能碰，哪怕只是无意中遇到其中的一个字，也会想起那些往事，就像失灵一片飘雪，便会想起整季冬寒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访问 TT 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